比如说你到底喜欢林的什么？因为你今天对他充满了蛮多的抱怨。真的，因为我觉得很多事情啊，就是像这件事情，是我已经跟他讲过很多次，就很多次，只要去进去厕所，一踏进去就会有这样状况。然后我就说你这个狗改不好吃屎。然后没有人洗澡是用酒精洗的吧？酒精马上洗下去就挥发了，对啊。所以没有啦，林，你可能从小都是浴室用完就是你妈妈收，对不对？也有，对对嘛，所以其实各位妈妈不要再帮你的儿子女儿收浴室了，否则他将来出去真的没有办法跟人家住同一个宿舍，他这样出去之后他会变得很难相处，而且人家会叫他去洗衣服，人家很难跟他相处，对啊，没有啦，不是真的啦，这个真的是要教啦，家教啊，家教，对，要教。好，各位接下来要第二名，吵架的时候说这一句，要不然分手啊，吵架八大地雷排行榜第二名，要不然分手啊，这句话可真的是分手的导火线啊。而当男生们听到时，又会有什么样的回答呢？吵架就吵架，我最讨厌女朋友随便跟我说分手这种不负责任的话。每次吵架就想说分手啊，是真的想要分手吗？自己想清楚。要不然分手啊，那不然就分手，分手是不是？那就分啊，怕你啊。各位女生是不是喜欢把分手挂在嘴边？有讲过的请举圈。女生超爱讲这一句。好，百荣什么时候讲？结婚前有一次，我就很生气，因为我那时候在上班嘛，然后我就到国外去出差，然后大概那时候去了大概两个星期回来，在这过程中，他打电话给我说就已经在抱怨，就说你们女人家啊，干嘛要做这么辛苦的工作？这个在外面跑就是男人的事情啊！你这样一去出差两个星期，这像话吗？我跟你讲哦，如果以后我们要结婚哦，我先跟你说好哦，你不可以这样子，一去就去两个礼拜，那家里谁要顾啊？就一直碎念我，一直抱怨。交往期间就讲这样子。对，我这已经快要发疯了，所以我就告诉他说，那不然我们分手，因为。这就是我的生活，我现在就是在上班，然后你一直在觉得我这个班上的不是很好，他常常中午打电话给我说你下午请假，我说我在公司上班呢，我怎么可能说请假就请假，他说我现在心情很不好，关我屁事，我在上班啊，我要上班呢，他就说你那个班有什么好上的，你就请假就好啦，没有尊重你工作，对，所以我那时候就觉得啊，然后他那一次又这样子一直碎念，我就说那我们分手，结果他就很生气哦，然后我们就一路吵吵吵吵回那时候回到家，然后刚好一名为林也在，我们就在他们两个面前我们就吵哦，然后吵完就我就拎着那个行李箱，我就说那不然我们就分手，然后就因为他也说好啊，怎么样就分啊，然后我就走出去了，然后为林就出去追我，因为我那时候他们都住在山上嘛，然后为林就想说我一个人这样拎着行李就跑出去，他就去追我，然后我们两个就在车子里头聊了大概一个多小时，然后我就很生气啊，一直在那边跟他哭啊干嘛，然后就当然是劝和不劝离啊，然后他后来就劝劝劝劝劝，哎，还我就被说服，然后他就说啊，他可能情绪就辞职了，没有，我就回去了，我。对，我先回去找他了，然后我一进门的时候，我就看他满脸通红，我在想到他干嘛，原来我们出去那一个小时他在家已经开始喝闷酒，你知道吗，然后跟一鸣就这样看着他，他就自己在那边喝闷酒，他就很气这样，然后我一回去他看到我爸还愣了一下，后来他就赶快就来就讲就好了，结果后来我真的跟他结婚之后就辞职了，就那次他有道歉吗？有，他有道歉，他有说就是他表达的方式不对，他不应该是说女人家应该怎么样的，应该是我们两个人相处中他可能不能忍受这样的事情，但是他不是，因为他那言谈过程当中我觉得他很贬低，就是觉得说女人就待在家里这样就好了， okay. 对，哇，那 Ruby 有讲过吗？我有讲过好像一两次，那 有一次是那个状况是因为我交往的那个人他年纪比我大，然后他就好像有点类似一直在训话，训我到最后我就有点恼羞成怒，就开始吵架，然后吵得没完没了，吵了好几个小时之后我就很生气，我就觉得说好啊好啊，反正我讲什么都是屁嘛，然后他就有点类似说对啊你讲的话都是屁这样，那我就很生气，然后我就开始说好好那就这样子算了算了算了，那因为我讲说算了算了算了 right， 我虽然那个时候当下我没有讲说那我们就我没有讲说那不然我们分手吧，但是我就好像就算了，他就给我挂电话，
他挂完电话之后，我就认为好，那我们就分了嘛，因为我都已经讲算了、啊，我就开始整晚就开始，你知道我哭的方式，因为我那时候想说，我们就突然之间就这样分手，我就这边那个趴在墙壁上啊，这样大哭，然后哭到我整个人就是觉得惨了，我这个就是感情就没了。然后后来到隔天的时候，我眼睛还是肿的哦，然后声音还是那种刚哭完的，他就突然打给我，然后我想说你为什么要打给我，然后他就说你声音怎么了，我说我就为了因为我们分手哭，我哭总可以吧，难道我连哭都不行吗，我们不是已经分手吗，不然就分啊，他就说你是神经病吗，难道你不知道其实吵架就吵架，你知道分手是不能乱说的，然后就是因为这个人跟我讲之后，他就跟我讲说，以后就算我们吵架，分手这件事情也不能乱说，因为当下我讲说要不然分手嘛，如果他真的当真的话，他就不会再回来找我了。后来你们分手了？之后好几年之后才分的，是别的原因的。对，珍妮有讲过这个话吗？因为之前我交的男朋友年纪都比我大比较多，大概都4-5岁以上。那所以呢，我那时候讲啊，分手，那他都当你是小妹妹，所以他其实都还会安慰你啊，干嘛？所以变成说这句话，你就会变成口头禅，会比较常讲。那后来现在就是跟我现在这老公在一起的时候，有的时候也忍不住讲出要分手啊，然后他都很冷静说：“你想清楚了吗？”你有想清楚吗？你讲这句话，你一定要先想清楚哦。啊、你有想清楚，你再讲，因为你讲了，我们就要做到。是。哎、欸，那我要做到吗？我说等多久？我讲错，你没有要做到啊！我讲错，我们分手。心里在想说，你只要浪费一次，我们就够了。对，我没有要做到。我离婚协议都准备好了哈。好，所以那个开车旁边抽屉拉开，马上哎，你要签。没啊。你知道他都会跟我讲说，你有没有想清楚？那我都会跟他讲说，那不然你呢？你没有想要分手吗？他说，你有听我讲吗？我没有讲这句话，因为我没有想清楚嘛，我想清楚我就会讲这句话，所以你要想清楚你再讲这句话，所以后来我就发现这句话绝对不能当口头禅，因为迟早一天他把我休了。我也觉得真的啊，这句本身要小心，但是呢跟大家讲一下，其实我分手啦，死一死啦，然后提前男友这些真的比不上今天的第一名这一句，各位请看。